大家都对 Airbnb 很感兴趣，认为说 Airbnb 是会赚钱的。确实如此， Airbnb 是会赚钱的。为什么呢？因为 Airbnb 它的这个 apps 呢是大家都在使用的。以前啊，过去我们如果说要出国旅行的话，我们都会去订 hotel， 对吗？可是现在的习惯就是，大家一旦说要出国的话呢，他们未必会考虑要订 hotel， 他们首选可能是 Airbnb。就是比方说，如果以前啊，就是说一个家庭要出国旅行的话，假如说一家人一家有六口，如果是 book hotel 的话，一个房间只能够住两个人，所以他们要 book 三个房间。住三个房间的话，可能就比较不方便了。但是如果说 book Airbnb 的话，他们只要 book 一个 apartment， 一个 apartment 里面有三个房间，那么他们大伙儿呢，六个人都可以住在 Airbnb 里面，所以呢，就相对的比较方便，而且比较便宜。所以现在大家都习惯了用这个 Airbnb service。讲到这个 Airbnb， 那么如果说大家都习惯了都用这个 Airbnb 的话呢，那么我们买一个房子来做这个 Airbnb 的投资，是不是会赚钱呢？答案是多半是会赚钱的。如果说我们的地点挑得好的话，然后我们也能够找到这个 Airbnb 的这个团队帮我们经营。当然如果说我们不要团队经营的话，要自己经营的话也是可以的，但是消耗的时间会比较多啦。以我看来呢，如果是我的话，我不会打算要自己经营，可以的话我会把这个单位交到 Airbnb 的那个经营团队手中，让他们去经营，他们抽的盈润是 30%， 那么也无所谓，只要他们能够确保说这个房子呢每个月大概一个月有30天嘛，大概起码有20天是 fully occupied 的话，那么他扣除那些 maintenance fee 什么一大堆的，如果说还可以拿回 6-8% 的这个利润的话呢，那么我觉得让这个Airbnb 的这个团队经营的话也是不错的，因为你可以省时嘛，时间就是金钱。你如果我们要赚钱，我们不应该说把我们的时间守在一个地方，我们应该尽量的是把这个工作呢交到别人手上，然后让别人帮我们代劳，这样的话我们才可以把生意做大。那基于这个理由呢，我在想说我马来西亚的那个房子，那个大房子哈，我一直就是放空着，没有把它给租出去，也没有什么，因为自己都是拿来自己住的。那么我在想说那笔钱呢，我又放了一笔钱在银行里面，就是这个屋子基本上是供完了的，所以我就把那个钱放在银行里面，让它这样子十几年这样慢慢扣。但是那个钱放在里头呢，其实如果说我把这个钱转出来拿去买这个KL 的这个公寓，861 square feet 的这个公寓的话呢，那如果可以经营 Airbnb 的话呢，那么一个月，比方说我的那个本金是我要给750千马币左右哈，是现金 cash。 为什么呢？因为照理说我们外国人买马来西亚的房产是要给100万的，对吗？那么如果说要给少过100万的话呢，也是有办法的，就是说这个发展商呢，他必须要做一些 legal documents 啊，来把这个屋子以750千的售价卖给你啊。我不知道是具体是怎么做，但是是 legal 的哈。那么这样子做的话呢，那么问题就是说我们不可以贷款，我们必须要付 cash。 如果我们付 cash 的话，买这个屋子的话呢，那么我现在要想的就是要怎么样把我的钱啊从这个 JB 的这个屋子呢挪出来，因为放在那边也打算是放这个十几二十年的嘛，对吗？那钱放在那边是我是省了那个利息，但是我如果可以把这个钱挪出来，就是说我每个月照样付那个利息，就是贷款的利息哈，但是我同时呢，我把这个钱挪出来之后呢，我把它放在这个新的这个 KL 的这个 project 里面，那么 KL 的 project 是会赚钱的。那么我也就是说我把这个 KL project 的钱拿来付这个 JB 的屋子的话呢，那这样的话我就同时我可以拥有两个产业了，就是我同时可以留住我的 JB 的屋子，当然还要付 interest， 可是这个 interest 也不是我在付的，就是用这个 KL 的 Airbnb 的这个 condo 赚取的钱来付。所以我这样想的话，我的钱呢就可以灵活的，就我的钱的使用就活过来了，而不是说把它放在这个银行，然后单单付这个 JB 的屋子而已。如果这样子的方法呢，我就可以同时拥有两栋房子了。
我这样说，我不知道大家听得懂听不懂哈。我的意思就是要活用这个钱。好了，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们呢，记得订阅，并给我一个赞哦。我们下一期再见吧。 행복하지 않아서 난 행복해